这个导演那边真的很小，以前金版的出过一个奥利维拉，葡萄牙最有名的导演，这个又来了，这个片不错，好多面子啊，这些导演都是这样的，一出来了连续的出他一部分作品，英格玛伯格曼，哇靠，这张碟都有，嗯，还有版本的那个，再不是纯净的不行，效果还是不行。喂，你好，闪小姐是吧？哎，你好，我是那个卖滴滴的那个排骨。2003年8月1号，那个时候我帮别人打工嘛，几百块钱一个月，600块钱。说句实话，600块钱对年轻人来讲，抽抽烟、喝喝酒啊，在平时的开支啊，算起来啊，没什么钱了。然后我就叫那几个朋友，我说我也想做点什么生意，他说你就做碟吧。我说做碟他妈这个东西盗版不安全，他说没事，他说中国那么多盗版，那个那么多人在做，就你不敢做，怎么着怎么着。然后他们就带着我呢，进了3000多块钱货，因为这个东西怎么说呢，说来说去还是有点不是太安全，并不是怕亏本，我当不怕，就怕到时候一做就给人家查了怎么着，那对于我们这个打工一直打工人来讲，你3000块钱就是大事了。就现在我为什么做这个呢，也是因为这个原因，特别有意思。怎么说有意思呢，打个很简单的比方，某个客人叫我去找碟，比如说哪张碟，就比如说一个平时不多见的，就很简单的英格玛伯格曼的第七封印，假如哪天我找到这张碟，我会特别高兴，也许我可以这张碟可以卖1000张500张，但是我高兴的不是在于这卖1000张能赚1000块钱，卖500张赚500块钱，不是这个意思，我高兴的是我找到了这张碟，我能为很多客人，很多很需要的客人完成他的一个，就是说一个需要啊。我有你像有的客人找碟，有找10年8年没找到的，有找多的也有，有找1-2年的，有找10几年的，有找20来年。有一个碟，有一个客人找了20年没找到，鳗鱼，82年的电影，卖不是那个游山解卡，就是拍鳗鱼那个导演金钟昌平，那个片子呢，以前也卖过，也许是那个客人没碰到，他有一次到我这里买碟，夸，哇靠，早看到了游山解卡，高兴的要命，他说这一张碟你都有，其实那张碟那个时候算平常碟，很平常的了，但是现在你上古典街像三十四件吧。就比较难找了，很多公司没做，但是哪天我要找到这张碟，我就特别开心，因为现在很多客人需要。所以说呢，我卖碟呢，不是说冲着去那个，我喜欢这一行呢，不是说我有多懂电影，我多喜欢看电影，我也挺喜欢看，但是我不太喜欢看那种特艺术的电影，因为我说句实在，以我们的文化程度接受不了，看不懂。就是说达不到那种层次，对外国的一些历史啊什么都不懂，什么路易十三路易十四，我估计他们可能两兄弟啊什么的，但是我不懂，
他们的历史不懂，所以说有些东西看不懂。但我喜欢卖这个电影，而且是这种艺术片，这种难找的片，所追求的就是跟别人找到这张碟的时候，他开心，我也开心。很简单，没有什么看头了，你就要慎重了，知道吧？我这个碟子行的话，你就不要慎重，因为我告诉你，好多碟子它都是一批就没了。其实这个片子很好，昨天我去拿的，你知道叫什么吗？儿子的房子。知道吧？昨天我去拿这个，直播间我去拿这部片子，非常高兴，一眼我就找到这个片子。我自己来翻。哎，野芦苇。野芦苇怎么好久了？这个是那个没有，那个失踪的人的那个导演呢？什么热内啊？哦，刚才我说的是那个导演错了。我觉得上次最有收获就是拿到这个。这个导演多牛啊！石榴的颜色，非常经典的作品。哎，这个叫那什么是吧？野芦苇吗？那个失踪的人。不是。和那个。迷路的人。迷路人，对，迷路人。安德烈泰希瑞，是不是？我背不下来。不是啊，安德烈泰希瑞，我们犯的艺术哈，不外乎就是一些，我也不能说我很懂，就是说不外乎就是根据一些大导演啊，就是说的很简单的一点吧，就是以我卖碟 我自己来讲吧，就是我们看不懂，很闷，看几分钟或者看十来分钟就想睡觉，然后呢？你坚强的看完一部电影，你也很难理解他演的是啥，我们就把它归结为艺术片。你太过分了，你知道吗？他也不太不现实了。当时他有钱，他的女人都不喜欢他，不跟他，何况他现在没钱。对，开始那女人不喜欢他，他一直在争取，是吧？争取那是有钱的情况下。对啊，现在没钱，那更不用说了。出在这种戴眼镜这男的是挺惨的。对，出在这种情况，他也有这自己多大脚，穿着多大鞋。我现在也懵了，你这38码穿42的，肯定是晃啊晃啊晃啊。那你这事儿，我想马上跟他说来着，可是我下了好几次决心，话都到嘴边了。我要跟他说的话，他得咋想？你那钱拿出来干嘛？我为了好好的，一定会分一点。一个男人，当初一个深爱你的男人，合伙合到现在，我回去了。两只狐狸，哦，你们在上网上真是有人看，南明江是白兰地。
把那个什么说。这简单的我来就导致你。啊，你比我会，我半年没上了。太辛辣了，连字都没打，就是那个，这歌哪有用？还抒情。我不知道是我错了还是他错了，但我感觉这个影响就不好嘛。是吧？我不是坐在外面奶茶，我比我待的年久了，我也没跟你说很久。你也不是一下子走进一下子走过。你是你哪个讲嘛？我早跟他说的好，哎。早说呢，他有时候也是碰运不运你。你知道我怎么？刻意的去进到一个地方，对他好。我老公比较跟我忘记，我说我远一点，我自己走近一点啊，这样好点。待会儿人家看到你们两个人，他妈妈做货，大概人家就不会要我，这样很好。没关系的，反正时间是对的。他说，反正时间是不是影响就不好，第一感。小峰，那里也不必要你。我不想去，我看到你我就饱了。别找，你们俩能这样搞公司的问题，我还是第一次遇到，别出现这些问题。我明天回家。绝对不是属于我的。你好好好，你当姐姐好呀。我今天多不多？是来之则安之，来了就被他弄死了。来了，我感觉跟他在。要把你刚开始来的理想去实现，来这里是干什么？不是来到这里住段时间回去。我回去肯定不会回去，我要走到。你刚开始坐火车，爬到火车的时候，那个时候你把火车坐好了的时候，想我来深圳是干什么？哎，你怎么不是那两只蝴蝶啊？喂，我这里听不到两只蝴蝶啊。我是来过的呀。我这里听不到两只蝴蝶。13147那个。哪里是他？啊，行，搬号。好。这也是什么来的？啊，这两个问题。追逐你一生，爱的我情非，无辜负我的柔情，你的美，我和你缠缠绵绵，飞越这红尘，永相随。等到秋风起，秋叶落成飞，能陪你一起枯萎。我和你缠缠绵绵，飞越这红尘。车辆起步，请坐好扶稳，注意安全。前方到站润滑梯，下车的乘客请往门口走。多谢合作。等到秋风起，秋叶落成飞，能陪你一起。你不说有事打电话吗？想你了呗，然后就想你给你打电话了，就想你了。没有什么，那也有意思了。为什么？你不是想跟我说好？怎么着？你不想啊？你什么意思了？老说这样，我都跟你说了，对不起，不会的。我就这样，当初还没感觉，以后会想你。你现在感觉到了吗？你怎么了？很失望了你？没机会了，就完了是吧？唉，没什么，就这两天老感觉会想你了。
说我们俩的分手的原因就是说问我拿不到钱，我一个月才赚这么一点钱，我哪里有钱给他，一个月2000块钱，自己还要开支吃饭抽烟电话什么的，我哪有钱给他。我就反正就是说他每次问我钱，我是拿着给他，给了他不爽快，所以他就找这个理由说我没给他钱就分手。然后他又去找那种要什么有什么的，我说分就分了，当时我是放不下，我他妈的觉得挺那个。结果大年31分年也没过好，打牌了，他妈的心情也不好，没有生疏打。不过还好老天挺关照我，赢了一点钱，赢了1000来块钱。昨天晚上我到我朋友家去住，他就住在我们朋友家嘛，咔把他男朋友，现在的男朋友带过来了，没跟我还没分手分几天就带了男朋友，就有男朋友，我他妈气死了。我打算明天也带个女孩子给他看一下，比他漂亮多了，但是那不是女朋友，那是一个朋友。这几天也他妈的一天真是没有什么心思静下来，没有什么心思做生意。然后家里刚好打电话来说有个女孩子还不错，所以过两天这个赶紧回去上了，回去看了。如果顺利的话，差不多的话，今年把这个事办了，解决父母的担心，也解决自己的那个。也许你会觉得我们这是在跟那个完成任务一样，好像这个把人生这一大事当成完任务一样，完成一个某一项任务一样。其实啊，就是说从我们那些父母朋友那里面话，我真觉得在完成任务。所以说我们就是说这个层次的话，这个层次就包括说农民出身，也没什么文化，这个层次就包括这个。所以说我们这个层次的人呢，没有什么爱情。这个意志的胜利是就是那个新任的那个女导演，去年刚好这个好，这个意志的胜利好好，很棒的这个片子。我一直那个什么在找是吧？不是，我一直有听说的是想不起来这个意志的胜利，很好。他还有一个纪录片我卖了没有了，叫那个奥林匹亚。对，那个也很漂亮。那没有。拍得非常好，就从摄影技术上来说是非常好的。对，他都有些创作成老导演的片子。奥林匹亚那个，奥林匹亚再看有没有？他没有可看性，但是他有价值性。哎呀，我就说意志的那个不是那个什么奥林匹亚没有。不，看有的话再进喽，好不好？没事，我是昨天有一套没了。昨天你知道谁来我这里买碟了吧？茉莉花开导演，好友。就没带张纸一来，还有这什么贾樟柯的朋友，王小帅的哥们都有。他们要看，他们其实也要看参考片的。对，他们看了很多片，家里特别多片，你是他说他都比我这里这边多。他要看参考片的。对。哎，你好，我早就回来了。上次来的时候你不在吗？我不在啊，明天我又走了。干嘛去？回家。我真是觉得 ，The dream team number one。其实说实在话，我虽然不喜欢深圳这里的气候什么，但我想努力赚钱在深圳买房。当初刚开始出来的时候呢，过年回去呢，想法呢就是安逸，因为那个时候过得比较苦，那个时候打工都他妈的一年下来欠人家几千块，反正觉得深圳这个地方他妈太不给我们那个运气了，对我们太残忍了。待了吧，一年就做了一两回事，结果还是那个，没有、过得好日子，天天是挺辛苦的。那个前几年就比较那个，又查暂住证，又他妈没工作，又没钱用，又没地方住。那个时候就有想法，就觉得哎呀，深圳不好，太残酷了。现在我觉得还是待在深圳比较舒服。
样的，他呢是我的师姐妹妹。这么一百多到吉安的还是第一次说这么贵的，做了好几次我回去做那个回吉安，到吉安转车做了好几次，都他妈的50多块钱70多块钱，没有做过一百多。那这个其他呢？我就看到你创了以后，钱出多了还是有差距，还是有差别。有一种我做是这样的，那个摩托车就不那里就跑到那个卧铺里面去，刚好有人下车了，感觉像在躺在那里面的感觉。那个摩托车好多了，舒服多了。在前面了，不过到现在没做过卧铺。讲讲，给了他100块钱，他紧张了，那个钱在这里看真假的。哎，位置还是挺舒服。就讲他这个人这么大方，轮下来给100块钱，那就算了，我们就走吧。江西都是一个好地方，那路不好走。亲爱的，你张张嘴，风中花香会让你沉醉。谁能给你的？啊！我跪了，你咋给个？你能玩老不？是我吗？帮我跪的吗？哎呀，你有他来的有不是？没有。哎，那你他妈的有的？不有的。啊？不有那些有的。个女的呗，哪个女的？老婆。这个靠你倒在这个里面去。倒在这么晚上不如放在那里洗。倒这么晚上干晚上的。倒在这么有女的不如干晚上。倒这么有女的，哎呀，来一个亲戚找一个女的呗。就给母亲打电话要给跪呗。谁要那个都给母的。哎呀，刚来的就个你。娘的。两个都打算的打我。看不到我苗子走。没米用我了没米这样了。上次给打电话呢。打电话也是。打电话也是。反正我们那边就是用那个意思。把这个打电话。用那个意思。就动作一下。嗯。
这个搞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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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搞
哎，面子你压我得了。要你输几两，我几不？妈呀，三几两？几不俺不一个哈？这三几东西哈？走，阿斗，阿斗这东西要你用长辈的，几块钱等俺呢？我拿多少的？我拿好的。这就是我以前工作的地方，我以前在这里做，味精厂，浙江老板到这边来投资，然后做了，来深圳之前是做了差不多半年吧，那个时候他妈工资不行，没什么效益，300块钱一个月，你知道里面也挺悠闲的啊，没什么压力，一个月几百块钱，随随便便干干，还有。很多年轻人听那个时候挺多年轻人的，挺有味道的，反正挺有伴嘛，多年轻人。那要做了半年，实在是工资不够用，然后就走了。过来噻，去到我们这看东西过来呀、啊。那个过几多呢？才过几多了？1000多。12000是吧？我有1000。有。1000。这个才几天有什么事呢你？哎，我搞一个。现在还买衣服？水洗。水洗有衣服买啊？买一些哪些呢？哪些的？给谁买？买给你。我娃。不是，不是，我娃。
光倒，人家晚上就不，就烟了就搁那头光倒。哎哎，光光的回来。是这个，那我得给光上的就去去就是是不打的，哎，就是是不打的。安阳光就是什么？安阳光就黄色。哎，安阳我。那个最容易弹一个，你按照这个，但是这个绿灯，我最容易弹弹的路。我你的点子你就可以，可以关上。哎，你不好说，我说你不好说，你赶紧给你报答，所以才关上。关上了，是吧？我是呀，刚才我那媳妇就完了。你拿的，我拿的，拿的不好弄，拿的比你拿的好弄。年龄在年，老龄在年，年龄在年，三斤老龄在年。在这个啥嘛，洗手，关键洗手，你不去老龄的嘛，是老龄的，你哪去？你在那去十五两五斤嘛，晓得吧？晓得吧？从小就叫他别打，就别打了。我就是光顾挖的，光顾挖的。我一个是搞的这样，我还打的。你呀，你呀，我。我都是来的，是来挂的，不认真的。反正你那种东西，你那种药物，你说的对，你就很多那个东西，你那个感情，你那个感情，主要的，我都是我玩，反正你不喝的，叫做妈呀，我玩。我说别的玩聊的，药王呀，帮助做一个好事，对吧？你这个好几家。是吧？我干，就让你来一下这个。养个母猪，最近那个生意啊，还是希望出来的。你猪肝娘过得更好，是最好。嗯。我就觉得比较那个，我操，比较郁闷。我那个女孩子呢，我跟她聊了一下，反正两个人都在那，现在也聊不出什么火花，就是聊一些，我们这边的正常的相亲的一些问题，就是说，比如说你将来干什么，有没有房子？那我以前我也说过嘛，为什么说没有爱情呢？就是这样的，他不聊你别的，不聊你这一轮的人格，不聊你别的，就聊你将来那个不要种田，要在市里面买房，就聊一下这样。我他妈郁闷的是这样的，他妈妈，我靠，还说我这头发不行，说我头发黄的。跟什么流氓一样，他爸爸也说，他不问那个女的呢，那女孩子呢，不问别的，不问这男的行不行，良善不善良，忠不忠诚，人好不好，不问这个，就问哇靠，是怎么一个黄头啊，这是不是那个流氓来的？我就觉得嘛。我们这种人嘛，以前我也说过嘛，没爱情就这样来的，根本不谈感情上的事，就谈你物质上的一些东西，能看到的一些东西。所以我说的那句话，真的，我觉得真的没错。聊两天再看吧，聊两天看行的话就待两天，不行我就走。不行，我马上到深圳。你看到那个笑没有？那点那个笑。嗯。2004年奥斯卡最佳外语片提名的，那片子也非常好。现在俗称瑞典版的泰佛撤退。什么？瑞典版的泰佛撤退。哦，对，你上次说过。那片也不错，但是也有好多人不喜欢，就算泰佛撤退一样，好多人也不喜欢。不是你不喜欢可以，但是你要承认它是拍的好。对，那就是。就像那个什么。那个叫什么破水狗啊？破水狗拍的真好，没赚钱你活命啊！你要赚我钱不赚，不是没赚，不赚也没赚你什么钱，因为比别人便宜。你赚我钱不对，你知道？我们一般都我还要谢谢苦哥哥，那倒不用。让我们有事做。自从我跟你买碟，我就没看过电视了，我真的没看过，半年没看过电视了。少不了这么多的，小姐，赚不了你这么多钱的，没有你以为啊？看我只有120，那个先欠我，你看欠我，我投资了100来块钱进去，赚你个10来块钱很正常的，就这么简单。人家买1000多块钱也是这样算的吧？
不是说有没有钱的问题，就是说这种东西它本身利润不高，所以你快快来。谁说利润不高啊？啊，一块钱最多。利润不高，怎么做了？就是、没啥做的嘛，做啥？没有我做啥？那个文凭没有，手艺没有，那就做点小翻点小板。这个表面防伤没问题的，你喜欢天天这样就买，不喜欢就不要花这个冤枉钱了。你只要不喜欢我就行。就是说你喜欢就买去，不喜欢就算了。我也告诉你，不要花冤枉钱。你不喜欢生意这样，你买一天，一万两千。15块，把你买了。还讲价了？不讲多，没意思。就这样，15块钱。你不都是不一样的吗？你说下面他有这种艺术性，我知道，你就15块钱，对吧？就这样，我也。我赚的你不多，是不是？不好的我就告诉你不好。这款比较好。还行的碟，我就告诉你还行。说实话，这张碟子不错，他妈不知道你喜欢这种风格。你有时候你看一下后面介绍。我喜欢那种大片，就很大。我知道很大很大的，有深圳拍起来，有深圳这么大的，我知道。那这种你看不看？啊，那什么意思？你拿这个吧。这不卖那些压缩碟了？不卖，压缩碟效果不行。好，看一下去。这是你，我这里我告诉你，我这里主要卖一些熟客，就是收藏版，比较好的版本，不卖这种差版本。一般你要买这种碟，你到地摊上面买比较好，那个它又便宜，又那个，生面又快。昨天美国送影，今天他就给你偷拍过来了。我不是说家里有个女孩子吗？现在还在联系那个女孩子。昨天晚上打电话过来，那给我烦得要命。他父母前段时间是与我跟他分手了，其实我跟他还在谈嘛。昨天晚上他打电话跟他父母说，跟他父母说我们两个没有分，这段时间还在谈。然后他父母昨天。又是死不同意，然后找一些理由，你知道找什么理由？说我舅妈的亲戚，有个亲戚很那个，在屋家里面很串，反正就说人格不好，然后说我有个叔叔以前是打铁的，这个好像门面不好听一样，好像是就像文化大革命一样，那个时候好像是这个手艺不好一样。我靠！我昨天晚上气了一晚，妈关我屌事！我舅妈的亲戚关我什么事？跟我们两人之间的婚姻感情会有什么牵连？他妈妈太，他们父母太有封建了，太愚昧。我觉得我没做出什么。我天天给他打几个电话，短短的这个一个月来，我打了一快1000块钱了。天天一张卡，天天一张卡，50块钱一张，打了20-30张卡。所以我有时候觉得，有的东西你努力了，他妈有用。真正的就是说，你对一个人爱情是至死不渝的，永远的。这是你的定义啊，是我就一辈子混在一起。对，我到后面我觉得他也不咋的，就这样，没戏了。然后就眼光就不放在他身上了，就好上去。如果假如哪天我碰到一个比他，不要说漂亮，就说比他稍微要优秀一点点的，我就会变。这就没有爱情嘛。但是我觉得爱情呢，应该就是说，刚才我说的那样，永远不变的那种，天荒地老的，还不是烂的。他有他的观点啊，就是这个一定要混在一起一辈子，那个才是爱情。就一定要对他那个的，其实到后面我就变了嘛。那万一要是你想混在一起，但是不想混在一起怎么办？这怎么算？这算不算你的爱情呢？应该也算吧。就是你，比如说你想跟人家混一辈子，但是很简单的，你看我跟这个女孩子的那个，就拿这件事来说，当时我们两人好的时候哈，你爱我吗？爱呀，有多爱呀？有好多啊，有多深啊？你太平洋都深。太平洋到底多深，我也不知道。对，我也跟他说，这一辈子非你不娶，我也非你不嫁，说的信誓旦旦，反正说的自己听到有的都不舒服，就太肉麻的话都说了。到后来还不是为了一个很简单的东西，给钱没有，
样子，就这样，就这么简单。拜拜了。就是说那次是在讨价，讨价的过程中，当时他问我要钱，我说我没有钱了，哪里有钱？没钱分手吧，就这么简单，就为了没有钱就分手，这是爱情吗？但是当时又说了很多关于，就是有跟爱情有关的一些这样的四个字四个字的那种，但是到后来还是没有，所以我就坚决没有，是啊，就那样，天猫电脑排骨吃饭，都假的，知道吧？所以我觉得我一直没有，真的。那你把那个玛丽莲梦露放那么大放在那里，是不是也是？我说这是卖的，知道吧？这个的比较看得到的地方嘛，当面的地方嘛，人家一看多少钱，100多。之前查的严得要命，那种发那种低级货的时候查了很多，现在在外面走鬼的一些连拿货都拿不到。我们都不敢做了，今天怎么又查出来了？前几天塞死一个人，你不知道啊？啊？前几天那个法院北不是塞死了一个人吗？不知道啊？啊？我没在，我出差了，出差了，塞死一个人，就是卖这个的，也是在房间里面买，然后他跑从九楼跳下去，给塞死了。他是有人去抢劫，他跑是？不是，去查嘛。哦，这是文化局的。文化局跟公安局。查了查，没乱跑，可能想走个翻出去。查那么隐秘，不要查了，走走形式，找几个外部人就得了。你让你外局局长就好。关键你不是。我们家那儿都是在那个公开场合大厅里面，跟市场一样卖了。是这个东西就是这样的，反正这。好多东西在深圳我都买不到，我得回家去才能买。这个东西就是这样的。我今天跟他聊，他们好几个人说他很惨，所以小孩儿，好像是打工的，这是掉下来的那个。对，从九楼下的那个。那不是那个，那是他听那个那天有个哥们在我这买鞋，他们就是那个，这里有个什么派出所。嗯、当时那天他们去的就是那个警察，他们那个派出所去的。不是警察，是那什么那个文化局的。不，公安局带着警察吗？哦，带着警察。警察跟着嘛。那个去的几个警察呢，就是我那个客人他们那个派出所的嘛。哦。他们就说是那个逃跑。他那个还有一种可能就是说这小孩校长从那个仓库爬到比另外一间房去。哦。一失足。没爬好。对，失足掉下去的。这具体怎么样的，只有那个小孩知道。只有他本人知道这个最准确的。不过也确实是嘛，我今天听到这个事情，反正挺那个郁闷的。你说卖这个东西，他又赚不到多少钱，一年搞下来赚的好也不外乎几万块钱，然后再赔大众一条命，你看都罚不来。说句实在的，我们这是做人小的，费个饭吃，搞点零钱发哈。真正查也不应该查我们这些，那上层还有多大的批发商在那里。有以前的市场上可以摆了，那个时候就不是特别担心。那个时候所担心的是什么呢？那个时候所担心的是这样的，因为那个当初不扎人嘛，扎住了就不外乎把人叠收掉，那也没事，钱反正能赚来，收掉了我再进货再做嘛，反正生意慢慢做嘛，那倒不是。现在不一样了嘛，现在他妈扎了人还要你超过某一个数量还要坐牢。我所担心的我是这样的，我受点苦没事，我父母受不了，因为我父母呢当时也不准我做这个，但是我在外面也做不了啥，以前也说过做不了什么。打工呢工资太低，家里父母挣钱赚不到钱，打工只靠自己用，又要娶老婆，在家里又要做房子，这样算呢也要差不多七八万。如果靠打工呢，靠父母种田呢，靠自己打工呢，就比较困难，赚这么多钱真的不知道赚到什么时候，所以就想着做生意。其实我的理想也就是以后有钱了卖那个正版，对这个还是蛮感兴趣。卖正版呢
也就是说，为了还是这一批客人吧，挺多朋友都在我这里买的，都挺好的，都是找的都不好找。然后我们呢，有这个，就是说跟别人找的碟，他开心我也开心的这个爱好。那个报纸是哪天的？那天那个报纸说那个苏东多夫说这个，说这个盗版的事情。那天在上海电影节，他看到那里有什么盗版，有他那张碟，然后他评价了一下盗版，把它搞回来贴在我这里，也给我打打气。免得要有人来查了，我就告诉他，哇靠，人家外国导演都说了没事，应该要有盗版生存，你们就不用查这么严。最近也在查，听说过两天又要查，查得很严。拍这么多电影，如果不说盗版，但那有正版，可以说只有一部分能看到。哪一部分人呢？那是有这种是百分百消费水平的人呢，你要达到电影的价值，那你肯定要进入每个层次的人，什么人都要能看。最好是没有这种东西，就是说也不分什么贫啊，不分什么富啊，能看得了的人都看。好多个人在我们这里买的，其实都支持盗版，都说盗版不错。并不是因为它便宜，而是因为它有很多买不到的，有很多找不到的，有很多已经正版都不会做了，都没做，不再做，也许以后也不会做。你要正版能做的这么全，也有这么多艺术片，有这么多娱乐片，你正版都有做，而且价格也不要太贵的话，能稍微得起我们国家。你不去做盗版还差不多，当然那个时候也没有盗版，人家也不用买盗版，你都有了嘛，价钱也不是很贵，大家都能消费得起。但你现在中国你没有这个能力啊。这几天那哥们分手，然后天天陪着他 ，TDG 包房，唱歌天天劝他。来，进来，来，这个就我是生存最好的兄弟，我最好的兄弟，就那前几天我跟你说的那个失恋的那个，来，进来，蛮随便的，我到他们家来，跟我家差不多，我就不用交房租就是。你看现在都不爽，啥不爽？我靠，女人嘛，他妈衣服一样，兄弟如手足，女人如衣服。你要不要看一下我以前那个？好啊。而且我们俩感情呢，穷这死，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样看待这种事情的。看啥事情？你看这合影，给别人感觉两个人是比较相爱的，也没什么啥。你看这个，都挺好。出现这种事情，我所有朋友都很惊讶，看两不挺好的吗？怎么会出现这种事情？当天跟我说出这样的事情，就像排骨坐在这里跟我说，然后我就坐在这里跟他说，他一说这种事情呢，两人说呢，说句不好意思，当时我真哭了。我说你怎么会说这么坚决？男儿有泪不轻弹，急用未了伤心。有啥不进来？那我这个是说实话。确确实实流泪了，然后我就跟他说了，我说你不要那么快做出这样的死心的话，我相信有我对你的爱能改变我这个人。啥鸡巴爱？绝对我能改变，不是说啥鸡巴爱，我对他确确实实 是有爱过，真的是有爱。啥叫爱？什么叫爱？啥叫爱？啊，什么叫爱？我可以这样说，现在我不知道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你要说换一个女的来跟我相处，我会看什么都觉得不顺眼，那不都会记得她。爱不是这样显示出来的。平时在一起生活两年，睡同一张床，
洋人说起话来都是比较恩恩爱爱，这个时候怎么变心变得这么快，狂想不通。他打电话跟我说是在东门，我就跑回去东门找他，就是说想见两面把话说清楚。我去找的同时呢，我姐他们就有事瞒着我，因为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呢，有几个客人追他，他也没跟我说。他为什么变心变这么快？他已经就是说无心，就是说自己那种心已经移情别恋了，那种感觉已经放在人家那身上去了。然后我去东门找他，回来我姐打电话把我大骂一顿，说我一点出息都没有。一个大男人去找这些东西，我说怎么了？他说你都不知道人家已经有男朋友了。我说没有吧。他说哎呀，我不想说得太直接伤害你。我说你有话就直说嘛。当时我心情很紧张，很想脑子里跟心里想的都不一样，脑子里其实知道这个话，我姐说这个话是真的，但是心里呢想让我姐说出一句来啊，这些我骗你的，有这样的矛盾，不想听事实，不想听事实，不想听你谈过的事实，但是事实是这样。我当时一听就火冒三丈，我就马上打电话给他，我也做的比较绝，他把我电话拿走了，他舅舅借了我2000块钱，我直接打电话给他，叫他赶紧把2000块钱把手机还给我，我想早一分钟把这事情解决清楚，我心里会更舒服一点。穷这个时候呢，我就对这个人完全不理解，好像一个比较陌生的熟人。今天讲了这么多，唯一归纳一点呢，就是什么呢？四个字解决，那个新青年，天真，幼稚，没什么。说你的情况，我是看着来的，不要跟我在这面前谈爱啥爱。因为如果你爱他，你希望他以后好，是不是？但我是希望他以后。哪个记忆那天我跟你说，巴不得怎么怎么样？我再跟你说一点，你说你爱他是吧？爱他为什么？为什么要闹着把手机拿过来，把钱拿过来？这个是要衡量什么？这是当时气愤，你知道吧？只是你不想。这是当时气愤。亏得太多。而且，只是你不想亏得太多。一个手机2000块，还有2000块钱、4000块钱挺难赚的，你是不想亏得太多。你要爱他，这些在你眼里面都是一文不值的东西，你都可以不要。我爱他，但是他要做出这些事情伤害我，我唯独不想知道的。他就无论怎样伤害你，你以前你都要站在你是爱他的那个心态去。你以前你就听我说过，我不想接受他跟我分手的这个理由。如果他是他所说的那样，跟我两个人性格不合，我生活当中很多那个毛病，使他感觉对我厌倦了，不想跟我在一块，这样我会心里更舒服一点。但是关键问题，他移情别恋，水性杨花，你就不爱了吧？不是不爱了，就导致恨他了，会做出这样的事情。就这样。你知道爱有多伟大吗？爱比这个地球还大。那不伟大的一件事情，你4000块钱都不值啊！但是，我都说这是当时气氛冲动要做出这样的决定了。你都爱他，爱还盖不过你一点点气氛。爱多伟大，连你这点气氛你都带不了。他不能骗我。你当时的目的、就是。他不能骗我。你当时的目的就是我要把4000块钱拿回来，要不然我他妈更亏。所以就说没有爱。你不信，我告诉你，一个月以后，你这个人就会感觉，以前你这爱啥鸡巴爱都假的，一点都不有爱。不信你过一个礼拜来，过一段时间来看。当时呢？你现在，我告诉你，你现在是这样，你心里面还放不下。今天为什么会感觉累呢？今天一天，哎呀，排骨，今天好累呀。为什么会累啊？因为你还在想这件事，那你多捅条蛋就行。这是傻逼这样话说的，妈的搞笑。我跟你把十把里面，
你咋为他妈玩乱的呢？你必要双脚的搞个书，没有啥么乱的不乱的个的。关键是已经发了一个这么大的句号了，知道吧？这里面可以把你放进去那个句号里面，不要还感觉现在是里面想不通，搞得你呀，他是不是对我还有余情未了？而且他跟我提分手的前一个星期，还发了个信息给我。无聊是发了信息给我，爱你一万年，爱你一万年。操，那是五百的一首歌，操，爱你一万年。搞得我那个我朋友他们看了我那个信息，你这一万年也他妈也太短时间了。为什么我说没有爱着吧？就因为这些，那不是爱你一万年吗？爱你一万年就一个礼拜，五百张那首歌才几分钟呢。爱是要付出的，知道吗？我曾经喜欢过女孩子，我也想过，假如这个女孩子她咔残疾了，我能不能接着她，能不能养她一辈子？我相信我内心深处里面的想法。如果是她，我相信我能。我的想法是不行。哎，先兄弟。假如这个女的跟你在一起了，她不能生孩子了，你能受得了这个事实吗？你能跟她一辈子吗？一定会跟她一起承担这些那个。这个东西是没有的事的，有的事我给你砸过来，你能试一下？你不相信？我问过我自己，你知道不？问啥？你问过自己，你也是你自己嘴巴里面说的。所以不是我自己嘴巴里面，不是我内心说的，发自我内心。你不相信？哎呀，你不要看着摄影，有个摄影机在这里把自己抬高，玩不得你。我为什么会告诉你说没有爱，就是想安慰你，开导你，不要再为这种事情去烦恼。但我们这个城市人，我告诉你，我已经这么久，我已经知道了，好好的过好你自己每一天的生活，哪怕你将来娶了老婆以后，先不要去谈我怎么怎么爱她，怎么怎么爱她，就是说你觉得这个女的能成为你的老婆，你去而你去娶的她，你就要去凭你自己良心去对待人家就可以。那是什么鸡巴爱呀、爱呀，都他妈的那个花言巧语都没有什么用的。这是我是过来人，当时我也是这样，哎呀，爱不爱我，哎，有多深，太平洋还深，太平洋有多深真不知道，但是就挺深的，反正就有用吗？到后面我感觉他妈的比我的眼睛还浅，所以不要说这些。所以说现在是怎么样的呢？你现在正处在这个事情的时候，好好把自己心态调好，好好去做生意，好好过好你每一天就 OK。 以前我女朋友最喜欢听这首歌，而且我也很喜欢听，两人睡在床上都喜欢放一张 CD 这样听，慢慢睡着。而且现在变得我又很喜欢唱这首歌，我每次去卡拉 OK 就要找这首歌唱。这里有话傻傻想出能看出的不要留时光里你放看看我的表情，我操，你给我来一句的。他走的那天，我送他走那天就唱这首歌，在唱完这首歌送他走，就搞了个低级的东西出来，真俗啊！俗啥？我喜欢这首歌，他也喜欢这首歌嘛，太幼稚。听见你说，朝阳起又落。缆车道路阴脚不多，我已习惯你突然间的寂寞，微微傻傻想出人看通透，过了是晚期，那就不要留时光以后不再有，你愿要的天空英国，never been to Russia, never been to China, never been to Russia, never been to Chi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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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ever been to China,
要求还这么高，还去全部去有名的国家了，他要求去苏联，要求去日本，要求去美国、英国，一天八块钱，一餐八块钱，还有什么感觉呀？我操！我请你去我屋企嗰度揾佢啊！我们他妈的一天五块钱，啥家伙都没有，一餐五块钱，我饭是可以了。我谂住咁算啦，做咗。唔好意思啊，你等等先啊，我有电话。你在干啥？真系等阵。咩啊？喂。好。不是吧？是你。一千多啊？一千多怕啥？你还告诉我没有？不行。我有钱，我有了，你打电话给我。真没有钱。啊、真的，你昨天跟我说钱掉了。不是，我说我有钱，你打电话给我。今天掉了多少钱？115，80手30。一二吧，我还进来3块钱货，一二吧。现在这么着。那你明天有没有？有了，我给你留着，5000。啊？5000给你。可以留。好吧。先借我10块钱，我今天都没拿钱出，没拿钱出来，我准备向你们正常你们拿钱的，然后我就有钱坐车，然后你们都没有钱给我。这两天生意不好吗？你们是不是不知道？啊？我说这两天生意不好，你们不是不知道，你们那边那些生意也不好，光哥老他们生意都不好，都不好那些生意。对，是不是？走了。哎呀，我给你打你电话，你急啥？我又不跑了。电话你跑了，拜拜。拜拜。生意你看，妈的是天天担惊受怕，做的钱还没钱结账，我觉得真不应该来查我，我不是很好做的生意，一天400块钱就没什么意思，500块钱没意思，这利润也不高嘛，20%多到30%都没有，因为我们这品牌的稍微然后价贵一点。只有20%多的利润，做600块钱一天，平均算下来也就赚个100多块钱，100多块钱两个人一分，所以说做这个没得搏，查起来这么严重，那个就没得搏，就是说你搏不过，你要一个月能赚个几万块钱，做一年下来能赚不少钱，20-30万，那你还有的搏，有的做，你的危险性跟你的收入，它也成了一个比较大的比例。但是我又喜欢这个，没办法，不想抛弃的。昨天又有这么一批客人，都是挺好的一批熟客，并不是说我少了我他们买不到别的，不是。有些客人的口味我知道了，要什么碟我知道了。人家还是以前说的那样，看着他们能找到他们找了好久没找到的碟，他高兴我也高兴。但是危险又这么高，所以很矛盾。反正生活在深圳的时候，我们这层人都这样，他妈的，天天是矛盾，天天是压力。你好做啥？大金娃。最傻像咱们档次，咱们最少得3-8，对吧？开啤一支，杰克丹尼喝一下。杰克丹尼才300块钱。对。300块钱有多少人吗？7-8个人。操，你得背小费啊。不、哦、对嘛，用那个100块钱，你可以再来一套红酒嘛，120，来一套杰克丹尼300，这钱哪里来呀、啊？凑嘛。除了我跟两人都，你们都还。对，除了我跟排骨都谈，你们大家谈。哎，我跟两人早就有约定，掏钱的。掏钱的红酒。就。除了你们俩谈的，其他都我谈的。我们俩的你扒了一口。我跟排骨说白了，真的，一人掏10块钱。排骨跟我掏饭。10块钱考虑，考虑。跟哥你妈的狂着急，没人响应我。今天去玩，我靠！大哥今天去不去？哪家？迪斯高。Thank you， 完成。长夜黑，开始我为迷思。明月朗，相对而无分。渡我春，爱心又善长碧月，常在心里问，何日？
但是结局我看透，篱笆外的孤岛我牵着你走过，荒野漫长的念头就连分手都很沉默。王菲的红豆，王菲的，谁的？港台的，谁唱的？王菲。为把红豆包成当年的窗口，然后一起分享，会更明白相识的哀愁，还有好好的感受，趁着亲吻的温柔。在我左右，你在追求。就骂你们两个，打什么？走吧，走吧，人生难免经历苦痛挣扎。走吧，走吧，为自己的心找一个家，别曾伤心流泪，也曾。这是爱的代价。对呀、啊，他的歌很好听，我听了。你们看一下这部电影，这部电影也挺好。啊，这部电影我就是之前找不到。找？没有找着的。嗯。买了没有？买不到啊。你现在还有没有啊？就一张。那就一张，你们两个都要。你要不要？你肯定不要了。不要啊！他不要啊！睡了，那睡了。下次给你。再三排两下，好吗？下次给你。你在哪啊？三。哎呀！来来来，可是不止三排了，三排了就三排。下个给你，下个给你。应该能播吧？你播，你放心。这个好不好？这非常好。有那么一首歌叫《忧郁的星期天》，听完了人就自杀。这个电影这首歌怎么来的？怎么来的呢？三个男的同时喜欢上这个女的，反正就是说都没有跟那个女的有结果，其中就有一个钢琴师，他非常忧郁，然后就写了一首歌叫《忧郁的星期天》，啊，就是说带着很忧郁的心情谱了一首歌，然后现在的人听了很多就知道。什么事啊？下来了？没有。你都不发一个信息给我？啊？打电话给我。你在干啥？逛街。又在逛街，买什么东西吗？没买，逛什么？跟谁啊？没有。男女啊？你说呗。我怎么知道啊？我肯定不希望是男的了，还我说了。肯定女的，怎么回事？那有什么肯定的？跟男的逛街也很正常嘛。你要买那么多东西，提不起，男的提一下都很正常嘛。没人帮提。啊？没有啦。没有，我帮你提了。我发给你的信息嘛，你都没回答我。哪一个？那打问号的那些。啊？那个收到了。收到怎么说嘛？好不好嘛？嗯。知道啊。啊？那你知道还是我？我知道啥？我知道什么？好不好嘛？真的不好啊！我是真的哦。以前就想说，但不敢说。但是你看我昨天我就玩是吧？我都玩不起来，你知道吗？昨天那个都不知道干啥。
在那迪斯高里面，他们都狂嗨呀、啊。我说那我就玩不起了，高中不行了，我就问自己为什么会高中不行？想啥呢？原来我心里面告诉我只想你，真的。我在那里坐在那里，因为在地方声音很大嘛，音波大嘛，手机喇叭在手上，就两个眼睛看着手机，等着你的信息。你不知道我在抢你吗？没看到你的信息，知道是我是什么样的心情吗？我拿因为我电话坏了，然后拿别人的手机故意发个空信息，发到我这里面试一下，结果我都能收到，那肯定就你没发。不想理我了。是不是我说的那些话你就不想理我了？啊？我说我不想说了，我也不知道怎么说，反正爱咋咋地吧。反正我说你说出来了就，我就告了，心满意足了。反正我对你说了我想说的这么话，以后我就不想说了。真的，我真的好想在你的身上来玩，行不行吗？你到深圳来玩吗？你们东莞又没什么地方玩的，因为那个鸡蛋那么大。真的，我从来没有玩过，顺便也带着我玩玩嘛，好吧？好不好嘛？那就不好就算了，那就这样了，拜拜。我有现在有点事情，好吧？晚上再说哈。嗯，拜拜。拜拜，看来你放牛还是不行，两句都搞不定。真的吗？其实我跟你讲，我根本不是在泡妞，我就在寻求这种跟他属于那种，又不泡，又不是说在追他，但是咱们之间就存在着那么一种想追他的那种感觉。妈的，比这个片我还以为是那个《古岭街少年杀人事件》呢。看来你泡妞还不行，差劲。听你这句两句话，骗得他也不是很爽。那你教了，我就不会。厉害啊！这个是有两张还是有四张？这个一有两张，二有两张。这个以前就卖过，他妈是你作品。那还问我有几张？这支片子终究会出吧，操他妈个逼！我刚才发什么来了？操，刚才没有时间看。我不想骗你，我们真的只能做牺牲的朋友。这你要不要说？这你要是我是跟他认识也挺戏剧化。过年的时候，跟我朋友在我们市里面一个宾馆睡觉。然后两人坐在那里看电视，他就他那我朋友的手机呢就有一个信息，就是那种，反正就那种什么祝你有什么好心情啊，什么什么，反正这种祝福的一些信息。我朋友呢他就不喜欢发信息，我就拿着看，我就记着号码，我就来发一个去，我说谢谢你，祝我们怎么怎么样，怎么怎么样。然后这个号码我就记住了。那我到了深圳这边呢，我就给他发信息，他说我们做朋友吧。我说你是男的还是女的？当时还不知道。他说你说你猜我是男的还是女的？我就打电话给他，他也不接。不接了，我就用别人的手机打电话，一打一听一个女的，哎呀，兴趣来了，是女的兴趣来了。我就感觉跟他挺聊得来的，就做做普通，做做那种比较，有什么话都能互相告诉对方的那种朋友。我他妈碰到的女的都不能跟我做朋友，做女朋友，好的，他妈差的就，好的都不跟我做。喂，马小姐啊。在干嘛？在看老友记啊？看了没有？感觉怎么样？没出什么问题吧？
看到现在还没出什么问题是吧？我说看到现在没出什么问题吧，那基本上是没什么问题。我就打个电话给你调查一下，你做一个售后服务调查嘛。不是，我怕你找了两次不好意思来找。你还是挺好意思的是吧？行，好就行，没什么别的那个事，我就打电话问一下，好就好，好吧？好，那行，明白。娘们，小声音杠杠，挺温柔。要活线还是要火线？到火线。到火线我就不行。但是还可以。你看不懂吗？这啥？对，你看不懂。我是这样一个规律，我又看不懂，是吧？呀，对，又喜欢看的电影就不好嘛。我喜欢看那个。什么成龙啊、袁彪、袁奎啊，这些周星驰、李连杰啊，这种片子就不会特别好吧？但是能嘛？你像这种中盛的这支牌子做的都非主流电影，我都不喜欢看，也看不懂好多。什么八五半啊，费里尼的这些。八五半我三次想去看也没看下去。英格玛伯格曼的那些，看不懂，好骂呀，知道吧？你就跟他说英格玛伯格曼，哎，那一张牌，其实他买这个看不懂。他看来换了，要不你干脆去写那个影评吧，另类影评，咱不用别的那个口径。普通话都说不标准，还写影评，鸡巴字都不认识，不认识几个，都认不全。你可以找个秘书给你口述时速。算了。嗯，还是英文，这个我都看懂。中文卷不是几个，英文卷都看得懂。英文都认识，26个字母都认识。这篇看吧，另一种是李昌镇，也是挺有意思的。韩国，这个奖品的翻译没用，这个奖。张艺谋没这么好看。张艺谋跟冯小刚在我们中国导演里面养的美男。有这么一句话，人家说得好，男人的智慧往往跟他的长相成反比。马云说，那什么阿里巴巴那个，一个 CEO。就是所以要看一下他到底怎么表现的，就类似后现代的。其实后现代是啥意思？反正就是表现的。什么那个，这些什么子欲主义，我真不知道。我们读书的时候就初中就告诉一个共产主义，还有社会主义。妈妈说啊，妈。那干的两姑娘不打我就会吵死。你打的几百下，赶紧帮我下班啊！你们能打的几百下，反正一下就可以了。就我一块挂，就挂了。给你不能在这块之前打的，就一定我打的给，也不是我给你问他那个生意啊，妈的啊，一定比个啥是吧？这个给我跪下的，就是搞一个，专门的给我打电话打的给啥嘛？给啥了嘛？打的给我发誓。我是一点，二点呢？我对这行业，就要给要等给哥对个啥子东西要。田经理好多啊，都是你的好多是那一个，这对我不好呢，国家是不要紧。说这一点，第二点呢，你哥的好人就是要和给啥子要呢？一个给哥哥，你再给啥子买那个是吧？买副权利的，生活费。比如说面颜面情况一个情况，我在给时候也是搞一个，咱们说想给掐得嘛，给就算搞一个那种，啊，这是一种理解。就叫你要服装尊重，哎呀，给你哥都不习惯，给你哥都行的，给你要搞啥吧，我你咋不打个电话？我专门我打给你，我哥哥也得要这个用，这句话你可以，我这哥又输了，你不能气就输了，你就干，啊。好，这个明白。
因为那个刚刚那女孩子打了一个电话就告诉我表弟，跟他开玩笑说我们分手了，然后我表弟打电话来问我，说怎么分手了，他骗我表弟的，然后我表弟就打电话问我，我就告诉他没有，我说他开玩笑，他骗你的，我就告诉他我们两人最近处得不是很好，相处得不是很好，他不会关心我，也好像也从来不打个电话给我，好让一定要我打给他才是天经地义，我打给他就很正常，他不打给我也很正常，意思说我去关心他这就属于应该的事情，他关不关心我都不重要，他一直都是这样认为的，就这一点我现在很不满意，也烦，这个事也他妈烦，也是搞得你这个人的对这个爱情的什么婚姻贼鸡巴怕。你看看你这图，我看给他，那个建设的房子呢，我看多好看，我想好了。那是上面的，是完全的东西啊。来，那这个我们女的。啊，我蛮心虚的，你知道吗？100，100，100。来冰箱去，打。那钱不消息不用给是不是？玩一盘两盘我买了。车马啥的，你是不是今晚？今晚我要包，我马上要包。来。我本来想买啊，钱买的哦，2块钱当然，那么反正玩你的数一样，还要几万啊，还要几万，两块钱你那没一千，再就一千也装一千两块，装了两块了，嗯，他没钱用了没这个我钱有什么干嘛，人家买的钱你收了一千就骗了，就是比较买那个，人家买你买的不要紧了，去当那买一件，哎呀，你妈！天哪，你不在9块待着吗？哎呀！没有下来了，你在哪里？你就在小胖那里等我。你要小胖，你在跟小胖那里多远？嗯，我要大概要半个小时我才下得来哦。嗯。嗯，好。又打电话来催钱。昨天的马钱输了。又进了200块钱账，今天把银行里面的1000块钱提出来，交马钱，操！还是新版的吗？我这钱怎么臭的？我操！怎么对不到啊？还有700块钱，是加9，没错。
哎，这补钱还是不赌他妈又塌了，赌他妈又不安。天天他妈喂来喂去就为这个，又为钱服务。写好一点，不写好一点，这人民币不来，我操！天天为他服务，他都不来，害得我老输钱。唉，为人民币服务。这他妈才实在，才他妈经典，还为人民服务。这样好，天天对着我。细心提醒我，要为人民币努力的服务啊！好累啊，天天就是为钱没钱，越是没钱，越爽赚钱，就越难赚到钱。有锅子蛋糕不？会有。我错过这里。打不开。什么？洗面奶。戴耳机。啊？哪天？哪天是洗面奶啊？对。来，芝麻甜，我买的那个。不是洗面奶，别搞错了，洗。我那个洗。去翻的。洗一下嘛，搞弄个。没洗过。把面洗一样一点，然后它泡不进去。它都飘跑到上面了，你没看到？它是你。它没洗啊。咱们搞。就是想的是吧？嗯。小吴。啊。上网啊？不上网啊。一个人两百多块钱吗？我告诉你，一个人身上就进七十块钱。你叫王叔那个。哟。啊。你叫王叔了。明天叫。啊？明天叫。明天叫是吧？没钱了。哎，七十块钱了。我才不会帮你叫什么王叔，你自己说说你有人家吗？你叫吗？两个人一起吹吧。你来就别搞了，哦。我帮你介绍年纪大的老年人了。我来一下。那我给你钱吧，多少钱先我给你，我身上还有几百块钱。嗯。不着样着呢。一个面数值多少钱？我没说，你每天要再算。行，你们先出库了再说。没钱交房租，我倒是算不到我，一人出一口，你们俩人算一个，好吧？那你先算一个。
不是吧？不是，我便宜装的，你不就原来拿来？啊？不是啊，我说的，你又一脸。那上了上了，那我就出去上。上唱嘛，这娃他说他也出去，他现在生活水平好了一点。我是医药外国这本事。你有料。这还好，对吧？这。故意的，故意的是。不是不是。搞一个造型的。鸡巴太滑了，我操！后面坐面太那个。这也太滑了。没有，我想在网上搞个网站。你在搞网站？看有什么做，买个数码相机。我也行。你搿种水平转网，你要搞一个，你才能搞出来。搿种啥东西都是你网红小脸，你哪里能你？搞死！你见了？别说是收便宜的，告诉你。反正你要买数码相机，这几个度嘛一个。数码相机，数码相机好像蛮贵的哦。放哪方面？他是玩龙，玩龙。你不挑主意，他有那个呢，有手机呢。你玩龙来，不是主那个？你找哪个人主？他是做网的，搞生意。搞这种。你比有那厉害，都是。那你搞生意是吧？搞生意，搞生意。啊，搞生意呗。连你不知道吗？啥都搞。你咋么输在那边？你他妈就租那？你咋我一点不得上啊？不是我比你。你已经打牌上。有爽快就是好果，晓得吗？你反正你连爽快都没有，有爽快就有成功的可能，妈有爽快就一定没有成功的可能。哪有爽快？一家里也有爽快，我得出钱去读书。真正上面嘛都有，挂个上挂个面，一个人便宜哦。你那衣服我来穿。那个脱的了呀？不是我那个是中山运动中心，你是。我在半截，我在半截跑得快的噻。你刷了小几个后，该给你脱的来答应你。哦，该你乖乖，我是做生意的，你该脱的爽。男生做的你嘛？男生做的你嘛呗。你买衣服别超出几千块钱，超出几千块钱，你咋着我参加我生意？我该做我都干啥？我都在那个爽嘛，拿着来讨论的，那个都可以发表意见的。你是发表意见了，你就打牌噻。你发个鬼意见，你就走，走！我数了个半天，知道吗？不是反正你其实你要说一样说，一个你要有爽法，晓得吗？你上了自己爽法，说明你上的不妥，就把一坨那堆你开开节目的人的手里的东西就输了。吃完饭就不舒服。我们家里都这样，好像是按照我们家里说是什么必杀吧。以前我们在家里病了的时候，就在这样掐掐掐掐就好。睡着了？我还有客人呢。没生意。
睡一下。今天生意不好，还没开单，都快五点了，最近不知道怎么搞，生意很差，今天是最差的。以前这个点他们多多少少还卖了个几十块钱。我现在你看这形象我感觉还是差点。我有个朋友也卖 CD 的，他生意可好了。他怎么样的好？反正也不高，就我们这么高，1.6米多一点点，比我胖一点，天天傻逼，一个短头发，穿那种大大的衣服，然后一双大大的鞋，然后反正那身衣服穿在他身上是，就一个点，一点都不合身，打鸡巴两个也烦，因为我看到他都觉得他挺有个性的，哇，挺酷的。人家广州都知道，说着他的名字哦，就那个傻逼啊，知道那衣服穿的大大的吗？那个，所以我说我也去玩一下，打个发，反正闲着也闲着这一栋是吧？这不挂东西也闲着，万一要挂个东西，说不定形象改变一下，酷一点，对生意有帮助也难说，就去玩玩。前几天我准备就纹个身。这个地方我一点点，平常也好几十块钱，我们算，有时间拿个笔自己画一下。你打哪边？两个应该要隔一个距离。要的，等一下我帮点一下位置。很痛吧？我很怕痛的哦。打针啊什么？我很怕。痛的，一下子就过去了。你温柔一点来了哈。10块钱一个吧，好，肯定赚了不少，要不然怎么那么高兴？还高兴啊，没生意啊，这个耳环一对就要多少钱？你要打五角星的是吧？对，取出来了是吧？行了，你看着办，反正怎么好看怎么打。放点对着我。有点痛，那肯定有点感觉。跟打针一样。这个痛。过一下水沟。
有伤心。Thank you.